就一买了400-500个域名都有可能啊。卖400-500个域名的话呢，咱做蜘蛛池的话，一天都是几百万啊，几百万的这个就是蜘蛛池的流量。就是说流量的话呢，它其实就相当于谷歌在爬几百万的页面啊，在爬这么多页面的同时，你如果说这些页面里边都给自己做了这个 URL 的外链啊 ，URL 的外链，你就会获得这个地区就是它依然可以排在前列啊。但是说这些东西呢，我现在已经不做它了啊，就是说。因为咱们自己的核心词上来了嘛，你看这种核心词上来了嘛，是吧？啊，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的很多的核心词已经上来了，我就不去就不去做的。你以前一搜索这个关系词，哗一下子，这全是咱们的啊，全是咱们。你看这个，全是咱们的啊。只是后边咱把核心词给它做上来了啊，这个就不带去做了啊，因为那个你比如说这个搜索留痕呀。一直在做，而且是越做越好，越做越好啊！你看这种，那这种就是另一种形式了啊，就是 share 的形式 ，share 的形式它也需要这种谷歌蜘蛛池啊，就是说你如果能拿到这些资源，的话呢，你发出去了的东西，它需要蜘蛛池给它去引，它自己它抓取不到啊，谷歌它是抓取不到东西的那你自己有几百万的这个蜘蛛池，比如说这种是吧？但这不是我做的，我就跟你讲这个原理啊，这是同行做的啊。这个这套东西，你把网站做好了，全都做好了啊，把域名的权重啊一边提啊，一边就是你自己做好内容，做好内容以后呢，就用这个蜘蛛池直接给它灌啊，直接给这灌，它效率非常的高，就直接就是搜索的收录啊，就是可能这一天就收录个几百条，然后后边。它就直接就开始几千条、上万条的给你往外放了啊！可能就是如果因为我现在内容还在就是发布中啊，就内容还在发布中。你看我刷新一些还在，你看这种是吧？你不管是什么样的行业的啊，就这种，你看这种是吧？你这种他才做了有1个多月啊，就直接就干到前3页。之前也是前2页、前1页都会出现，因为谷歌的这个它是根据不同的地区啊，它显示内容不一样。比如说我用了这个账号，它跟这个账号也有一定的关系，就是你这个账号是属于美国的、英国的，还是说那个香港的，还是台湾的，它也有一定的影响啊。就搜索出来的结果它是有影响啊。你比如说我这里蜘蛛池啊，我就发了24条，是吧？它就直接就全部给我收录了，就完事儿了啊。就收录完了以后。你就去做排名嘛，对吧？你就去做排名，但是这个排名你做的是你自己的这个网站，因为这种新的网站你出来以后它是没有权重的啊，你很难获得排名，尤其是像这种核心词是吧？你这种核心词你很难有排名，那你怎么去做呢？你也想获得这个时间的流量，因为你网站也做出来是吧？那就可以就像我说的啊，用谷歌的